飞行员舒克的身份，取赢得大家的尊重。妈妈，再见了，要保重。这是我最后能帮你的了。既然这个家不能同时容下我们两个，还是我离开吧。我是飞行员舒克，我是坦克手贝塔。以后我们就是朋友了。我要感谢你们，我的同胞。我是克里斯国王，白鹿。既然是朋友，就要团结起来。我们周辉王宫把老国王救出来。 你被捕了，回家了。走，太厉害了！我一点也不明白，你赢了比赛，那么大的奖杯，说不要就不要了。哎，你不要了，可以给我呀，是纯金的吗？换花生米可以换多少啊？行了，贝塔，从比赛结束你就开始念叨。 皮皮鲁这么做肯定有自己的理由。贝塔，你别生气了。拿到奖杯的那一刻，我突然想起了你们说的话。我想为学校争光，但这次比赛我是靠你和舒克才赢得了奖杯，这并不光彩。我想凭自己的本事得到大家的认可，所以这奖杯我不能要。 贝塔，你能理解我吧？哇，哈哈，我跟你闹着玩的，皮皮鲁。别当真，来，给你点赞。不过，就是有点可惜吧。还有机会呢，评委老师决定再重赛一次。啊，真的？班主任看我顺眼多了。 一会儿见。舒克，今天的比赛真是太过瘾了，一想到一会儿就这么多好吃的，我真的好期待呀！哦，糟糕，这么多好吃的，我该先吃什么呢？哎呀，哎呀，哦，快到皮皮鲁家了，别降落。安全着陆，准备开吃。等一下，咱们还是先别出去了吧。哦，对了，这里有只大黑猫，那咱们就在飞机里等吧。 怎么回事？天黑了！这次看你们俩往哪里逃！放我出去！ 你这样对我们，有你好果子吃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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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是因为你们，小主人怎么会不搭理我？喵喵喵！没关系没关系，我太喜欢你们了，我们可以交朋友吗？喵喵喵喵喵！小主人是我的，今天不把你们赶走，这家里还有我的地位吗？现在飞机也救不了你们了。啊！干什么？千万别过来！别迷路！救命！再见了，小老鼠。舒克，梅塔，回来了。糟了，小主人回来了。舒克贝塔，快出来吧，好吃的来了。舒克贝塔，喵喵喵，别迷路，在这儿，快救我们出去。我们喘不过气来了，我们的声音传不出去，飞机的门也打不开了。奇怪，又没电池了，被人抓走了，出飞行事故了。没空气了，坦克已经在了。贝塔，你在里面吗？他们去哪儿了？舒克，你还好吗？看来我们要完蛋了，早知道我就老实坐我的坦克了。对了，坦克，皮皮鲁，皮皮鲁，我们在巷子里，听到吗？刚才是不是有什么声音？皮皮鲁，皮皮鲁，贝塔，贝塔，你们在哪儿？在箱子里，喵喵！是默默干的吧？就是，就是，我们想和你玩个捉迷藏，一不小心就把自己给困住了，不是他干的，对吧，贝塔？对，就是这样的。你们这个捉迷藏可把我吓坏了。该不会你们是害怕默默才躲进去的吧？不是不是，都怪我，怎么能让你们和猫待在一起呢？默默就委屈一下你了。对了，我给你们买了好吃的，等着我去给你们拿。我肚子都饿瘪了。皮皮鲁，快让我看看你都买了什么好吃的，有没有我最爱吃的火腿肠，还有花生米？我有，都有，还有你千叮咛万嘱咐的面包和苹果。太好了。你们这是？这都是我最爱吃的，我忍着没有吃完，都给你吧。啊！挨饿的滋味太不好受了，你快吃吧。我这么对你们，你们还给我留了吃的，真是对不起我。嗨，你是猫，我们是老鼠嘛，快吃吧。嗯，但我们可不是那种坏老鼠。还有，皮皮鲁并不是冷落你。他只是为比赛的事忙而已。是这样吗？真对不起，我差点就害了你们。没关系，
都过去了。这就叫嘿吼喊，不打不相识。我们是舒克舒克贝塔贝塔，什么都不怕。飞机坦克准备好了，马上就出发。我们是舒克舒克贝塔贝塔，最最有办法。飞机坦克准备好了，一起来玩耍。直升飞机在天上盘旋，坦克车在作战。发现目标在眼前，准备发射炮弹。我是飞行员舒克，我是坦克手贝塔。比比谁更身手不凡，比比谁会更勇敢。我们是舒克贝塔舒克。